台中这位陈小姐则是接到了停管处的公文呢，要求说要补缴155块钱的停车费。她有去缴钱哦，但是缴完之后想一想不太对呀，打电话一查才发现，她根本没有去过那处停车场，是开单员误判车牌号码。那么他更生气的是哦，这申请退费呢，还要再亲自从海线在上班时间去到台中市政府或是停管处来办理这退费手续，让他觉得是劳民又伤财。贴出停车缴费单，吴小姐好生气，因为收到停车催缴单，超商缴完费才发现当了冤大头，帮别人缴了停车费。我就去翻我的记事本。然后查了一下，那天我真的没有去哪里耶，服务人就帮我查，他说让他帮我查一下那个照片，他一看之后他就说车牌差一个字母。台中市西屯区台湾大道上这个紧邻百货公司的公有停车场，就是误开停车单的地方。吴小姐致电停管处查询，发现乌龙一场，申请退费让她更生气，因为非常麻烦，她得在工作日从海线亲自跑一趟，进到市区到停管处或市府办理。怎么你搞错了？然后我要大费周章的这样去？那个很多网友留言说，很多都有遇到这种问题。这是一定会足巧的啦，嘿啊，因为你爱搁无代无志，搁爱浪费时间。检视这个停车场人工开单情形，开单员机器扫描车牌确认车牌，然后盖章开停车费。另外一种则是手动输入，开单员说机器扫描难免会有疏漏，得人工再三确认。它是属于人工开单的一个场域哦，那后续台中市停管处这边会再加强开单员的一个妥善率，避免再有室内的情形发生。台中市停管处坦言，人工开单妥善率有问题，会再要求减少错误，退费扰民问题也已经在演绎更方便的退费方法。记者高玉丽、胡杰伦台中报道。